这次展览的名字叫做课程，课程源自于一个佛教的概念，它是在说我们的烦恼就像尘埃一样，有光进来才会看得到，所以它又像是在做课。我是曾婉球，作为视觉艺术家，我尝试用不同媒介表达我眼中的世界。这次作品大多都是黑白的，因为黑白是让我最舒服的一种表达方式，它可以让我们在一个色彩缤纷、信息复杂的世界中慢慢地平静下来，然后用更纯粹的眼光去看待这个世界。这次展览主要是想通过一个我回到家乡去拍，作为家乡的异乡人拍摄的家乡，然后再以一个异乡人的身份拍异乡的。时间和空间的结合。我小时候就开始拍照，儿时拍的记忆和家乡都已经发生了巨大的变化。当我再回到家乡的时候，我就像是一个在家乡的异乡人。这个过程让我开始了这一次作品的创作。这次展览有一张作品是我小时候6岁时候拍的，那时候那片海已经消失了，但是我又感觉当时拍的风还存在着。在这次的作品中，我尝试用铂金印象在宣纸上显影，把我的记忆显现在宣纸上。那这个过程就非常像我小时候学国画的时候。铂金印象是一种近乎消亡的工艺，它用铂和金这样两种非常稳定的重金属作为感光原料，所以它又是被称为最永恒的印象。我想尽可能多的还原一些当下我在当时的记忆的状态，而有时候那个状态是黑白的，有些时候它是彩色的。现场唯一的颜色是悬挂明矾的那一根红线，这根红线其实象征着外婆的记忆。外婆和妈妈说，他们以前用红线拴着明矾挂在窗口。明矾是一种矿石。然后，明矾的最大作用就是能净化水。它在净化水的过程中非常神奇，它其实是自己也会变得越来越净透，然后水也会变得清澈。而当明矾它作为独立的个体，它每一个都不一样，它跟光和影反应的时候，我们又看得到它的影子层层叠加，就像某一个时刻我们的烦恼的状态，也像我们所有的个体悬浮在这个世界之中。所以明矾这次其实是有两个隐喻吧，一个是课程烦恼中的烦恼，那另外一种就是每个人慢慢形成自己的状态和自己和解的状态。其实慢慢的接受一种漂流的状态和接受一种移动的状态，或许我们会比想象的更加自由一点。